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位名为公之乔的女男，在路上捡到一块可以制琴的梧桐木，并带回家安装琴弦，并且弹奏。公之乔自认为这是全天下最好的琴了，便走去找太常，并恭敬地献上。接着，太常派国内技术最高超的乐工来鉴定。这把琴不够补雅。公之乔将琴带回家，和漆工商议。漆工在琴身漆出许多的细微裂纹，并雕刻古代的文字，然后将琴放入盒中，埋进土里。1年以后，公之乔把琴挖出来，抱到市集上去卖。一位地位显赫的人路过，看见了琴，用100两银子的高价买下，并献给朝廷。朝廷上的乐官们互相传递看过后，都说这真是少有的珍宝啊！公之乔听到这件事后说：“公之乔听到这件事后说，这世道真是可悲啊！难道只是一把琴的遭遇吗？没有一件事不是这样的啊！若不趁早谋划，恐怕会和这种腐败的风气一起灭亡了。”于是远离世俗，进入深山中隐居，再也不知道他的下落。谢谢大家。